大家好，我是陈茂萌。今天呢，我们继续聊一下咳嗽中的一个类型，叫做痰热咳嗽。那么痰热咳嗽它和风热咳嗽有区别。这个风热咳嗽呢，往往有外感的表症，你比如打喷嚏流鼻涕这个痰热咳嗽呢，患者咳嗽气促听着这声音听着比较紧，这个痰呢色黄比较多，痰比较稠，不容易咳出来。患者呢会感觉口渴、大便干结、小便颜色发黄。这个脉象呢，第一是跳得比较快，我们正常人一般呢是72次，有的人体质好一点，运动员还能60来次，但是呢一般说来不超过80次为宜。那么痰热的人，这个脉象呢可能超过90次以上。再一个，这个脉象比较结实，你按下去非常有力。这样的脉象呢，往往我们称作痰热。那么伸出舌头来一看呢，这个舌头发红，舌苔呢发黄，这些症状都是痰热咳嗽。在治疗的时候就应该清肺热化痰。你看我们常用的药物像是芦甘桃仁、薏米、冬瓜子折贝母鱼腥草等等，这些药物呢都能够清热化痰止咳，往往呢可以收到预期的效果。好，今天就和朋友们分享到这里。如果你有什么问题，请在评论区留言或私信我。